您再看看我这段啊，这段更那什么。您再给详细，您再给我讲一讲。这个您方向，您把招数，您把方向到时候再跟我们说一说。这个云辉三五啊，叫顾名思义。一般练太极剑呢，把这辉当魔，就是魔术的那魔，麻字一手。这是麻字，底是个毛。对，啊，辉是会下。就这个，就这是绮罗伞扇，是吧？你看那个，这个会是什么？就是伞扇，啊，你没看那个皇帝呀、啊，后边有打那个，那叫会，哦，就是伞，他不能说云辉云伞三五，叫云辉云辉三五，啊。它是麻和毛做的，织的编织的东西，啊，所以我们练这个剑的时候呢，你看刚才由这点啊，由这哈，然后做的时候你这立立还得固尾，嗯，还得看这样，这哈开步这才接，还有迎门剑，明白这意思就是要注意它啊，那个步伐，步伐还都得懂。你看那个，就撤步啊！你看那个老手斜琴，那不是正面的，这儿起，又会然后这样的，这儿才一接，然后这才立。这合把剑啊，合把剑以后，这个看的是右脚后跟，看的右脚后跟，在一剑远，就这样，一把剑的这个远度，眼神看到这儿。就是等对方到这个一剑眼，就一把宝剑一剑眼的时候开步啊，就把这步子一开，身子就转，这个人的敌人就头，你看两半，把他脑袋拼成两半，知道吧？就这么一种神器啊。这现在是由这点做啊，这立剑的时候呢，就是顾尾，我自己能看着我的脚后跟，然后再看一剑眼，我这脚就往眼神所看哪儿，你看这脚就往哪儿去，然后转体，你看，迎头，记住方向，啊，你刚才那个说不上哪个地方，啊，你刚才也没有做，就这，这和晃晃又去了，这都不是啊，下面还有每一剑有它的那个作用啊，这是顾尾，等他要。削这个脚的时候啊，你把那脚躲开，削他这腿，你看，明白？这是一个背事儿。这回要看劈这剑的时候呢，眼神先从左肩头看，这准备，你看，这种神器，然后劈头。这时候刺这个腿的时候呢，把腿提起来，右膝着左肘，这儿，这是大雕，劈，这是跳，这是一挥六个动作。那么这个就是左右左啊，就三次叫云辉三五，三六一十八，十八个动作啊，就每一个动作方向把它记准啊。翻完这样看，这看有时候看这距离劈不上的时候追一追，劈得上很近，到时候你是砍的没砍的脖子，砍的胳膊，这不行，还退一下，非得那脖颈下来，知道吗？这个用吧，明白这意思啊？劈出以后这提膝下截，然后跳，这个跳的时候是往他那脚后跟贴着走，贴着走以后是截他的胳膊，你看，抽身掌手，你刚才就没有，那剑跑到这儿。比头还高，抽身掌手，把这点要记住啊。剑弹剑锋一条直线，眼睛所看呢是七寸，一掌再加这个三个手指啊，看这位置，眼神看，身体坐，这腿得痛啊。这回再看呢，是看左后脚后跟，
左脚就往这儿撤，你看，劈。这会儿这脚开步的时候收脚，再开脚转腰，这个姿势。然后右转卡，这劈头。下面的这个第四动提膝，第五动从这儿贴，第六动回头看。下边又是第三个，跟头一个是一样，固尾开步，翻腕子，提膝，这是云会三舞。下边那叫神钮散花，两动。神钮散花呢，头一动的时候拿右肘要贴右膝，看这个姿势，这个腿要稳，左手把剑接过来啊，眼神往前看，就是散着花啊，这是这个劲散花。然后背部这些身体要下去，就两动啊，动作很少，把这个意念要注意它。这个是接剑，你看，这儿趁，这是压对方的气息。那枪来了以后沉下去，就是全身都得灌注在这儿。蹬腿，你看，撤。追他的时候，你看，这尽量追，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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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含着这个东西。山顶散花是这样，是扫，由膝盖以下，全扫就行。你看那地方，这是背部一条。下面那个妙手摘星，摘什么星啊？日月，人的眼睛啊，叫星星。左眼为日，就是太阳；右眼为月，就是月亮。先摘他这两只眼睛。头一下，你看，皮中一在左右腿，左眼，那左眼捅出来，右眼的时候变，对，这个，要注意这么一手动作，你刚才这都没做出来，这呢，神钮散个花，左眼，右眼，看看。就是还追着他，跑着他的，捅眼睛，得做出这个姿势。明白的意思就是啊，这完了以后，下面啊，这叫妙手摘星完了，下边那个拨草寻蛇，就是拨开草寻那蛇，是棚。自己这点像什么呢？像那个蛇的头，叫菱形。你看右手在拿剑，这不就是这一个蛇的那头菱形。那身子呢，是那个身子有弹性力，叫尾骶骨。今天锻炼是脊柱啊，尾骶骨、髋大椎，还有这个颈椎七节，全是锻炼这个东西。你看要膨胀，膨胀完了会低了腰，你看很轻很轻，往后撤，撤多少，把这个弹中接的肚脐儿，这叫换把，你看换把，然后再推，懂了，是这样提，然后推。下面这个要画弧，叫用剑额的格啊，一二三，到这会儿起三啊，到四的时候是到正中间再送出去啊，实际就是一个圈，明白，就画一个圈。第三动就发现蛇了啊，这点叫拨草啊，拨开草，发现蛇之后就是脚往剑底下迈，这个剑跟这脚是一起，有一个刺蛇的意思。第四动呢，蛇跑了紧追，
啊，一追还得伸手这样扎上去，这小肚子贴大腿根儿。你刚才这连都没有做出来啊，下面第五动跟第一动一样啊，这是腾，闭了腰，收，下面是由右啊，三四，另外这个圈这么摇，这叫拨啊，拨草。第七动点，第八动再点再上步，刺出去，这叫拨草寻蛇。下面呢叫苍龙绞尾，苍龙绞尾的意思呢，把自己这个剑弹啊攒到自己尾骶骨上啊，这个剑身就是龙的尾巴，自己比作龙，龙身龙尾，摇这个尾巴，把这个，你看，把这个绞起来，撤步劈，你看那步伐还错了啊，你看这个剑锋追后脚，把剑弹呢俺的尾骶骨上，摇尾骶骨，你看把这个剑摇起来撤步劈，真把这个龙尾绞起来，是连舟在走啊，这是五六七八，下边博舌吐信是上中下三点，剑弹到右膝，贴着右膝，这会儿往下再坐身，到时候脚底蹬劲儿啊，这个自己的神听啊是上嘴唇，脚啊把这个脚大指回勾鼻尖儿，这是下嘴唇，这个剑呢就是舌头啊，也叫在舌头呢叫信子，叫博舌吐信啊，这是锻炼那个吸气。你看那长虫吃鸡蛋，你看信子往外吐，他那个鸡蛋自然就往他嘴里那送，就吸过来，得又做出这个东西来，明白？就这样一蹬，这脚一蹬地，你看这信子就吐出去了，斜上尽量的追，看我的身形，这才叫收腹，就这个劲。然后剑弹到左膝，这要下嘴唇跟上嘴唇在合，这中频蹬地是还是空的，下边剑弹到右膝，斜下刺，这叫博舌吐信。下面叫云罩巫山，这云彩啊高度在哪里，实际是云门啊，人的最高点耳垂就是头啊，人生着一对耳朵干什么呢，怕你忘本，生下来时候这么头朝下，这是脑袋啊，这就是臀部，胳膊腿穿在里头一拳，你看就小人儿。现在中医叫耳针，知道？现在我们练习这个东西啊，云罩巫山啊，手探阴肺啊，中府云门天府啊，还有少商，到时候我们练就这个几个穴道啊，由这样下一俯身，由底下要学起来，你看西北角，这手往下指，你看你就起来了啊，这点呢是奔他这个脖颈，就是耳垂，这脑袋给他起啊，在他头顶上那云彩是旋转啊，有这种旋转力啊。下面这个呢第二动啊叫吞啊，然后上步扣脚，吐的这脚，西北西南，清楚这点啊，把这个方向记清楚。下边叫李广射石，李广射石左肘下沉，右膝上起，你看这是拉弓，推着弓把拉弓前，那神经才出去。
这叫李拱射石，啊，下边又叫抱月。抱月呢是这一探，一体重，再一体重又到身，然后抱月，啊，单边，就一撤步就转身，再转身就松垮，展开。